嘿，小明伦，红包给你。谢谢阿贝，阿贝新年快乐。我看这阿贝也包太大包了吧？不是阿贝下面一大包，是阿贝的红包啊！7位数的红包，这是我的搞笑吗？是在跟我吐槽说，喂，阿贝的也太大包了吧？但这么跟你吐槽，我吐不出口啊！阿贝，这个红包，小明，你每年拿完红包，你爸妈都会帮你收起来，然后骗你说长大以后再还给你，对吧？你老爸他最近周转不灵，他爱面子的个性，不敢跟我们这些亲戚求助。那个红包，你等等就假装被你爸妈收走，去救救你父亲吧。就这样吧，阿贝，我先走了。阿贝，你，喂，老爸，对，得手了。你假装爱面子的计划很成功了，点通刚刚姑姑和舅妈的分，今年也是大丰收啊。